还是阿丽阿唔能无食，爸爸有煮面呢，你过来食哦。海生啊，海生，啊，你即摆当咧当大人，啊，若要食物件哦，啊，营养无够会抽袂惯。搁再讲啦，你有当时哦，读册拢读遮晏，哎，读册真了体力呢，叫我来加减食一寡啦。我不爱食。海生，我知你和爸爸咧客气，啊，不过哦，哎，咱是查甫人呢，查甫人哦，爱靠北长的。爱去大方诶，来，紧食过啦。你阁好意思讲我？你是爱我老爸长啊？我会生气，就是因为你安尼无要无紧的态度，话嘛无讲清楚，莫讲是查甫人之间啊。我做你后生哦，我拢感觉我甲你就差分诶。海生啊，我该解释已经解释啊，是要讲啥啦？我已努力了，没有你姐安定的家，要做你姐好模样。想到我伫你心目中啊，也是无及格。爸，你莫阁转话题啊！我即马已经大汉啊，我家己嘛会晓想。你家己想看卖啊！你读高中的时阵，是毋是啥物歹代志拢做过啊？那安尼你即马是凭啥物爱我做你听话后生？飞弟啊，你即马伫我眼内嘛毋是男子汉。做代志哦，鬼鬼祟祟，搁安尼爱讲白贼，根本就毋是查甫人嘛。我知影，你气我无对你讲老实话，气我无担当，气我毋是查甫囝。啊，毋过我即马所做一切，就是要担起责任。你讲你即马国中会晓想啊？那你当做啥？哈？出外口赚钱饲家，敢有法度帮我解决我的烦恼、生活上的问题？我甲你讲，即马这啊根本不是你应该做的代志。敢讲你想要我较早同款，对人出去佚佗，做歹囝，对人爱落人流泪吗？也毋过，你至少要甲我讲到底发生什么代志，我才会当替你斗想办法。爸，我态度无好是我唔对，也毋过你敢会当甲我讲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？啊，你是需要担什么责任？你学多歹，根本就无照顾同事，对无？还阁有啦，是安怎你要去转店？你到底有冇我来这代志啊？我讲过啦，我学多歹啊，已经照顾同事，还阁有我去转店啊，是找朋友泡茶开讲，啊讲一寡买厝，啊甲一寡工作的代志，你莫想遐济啦。我真正是有嘴啊，讲到无烂，你根本就无讲老实话嘛。那了，我问你啊，到妈妈出车祸迄时阵，你嘛伫现场对无？真正跟我所想的同款。后来我到遮开讲，我才知影这件代志。到爸爸迄当阵，嘛看到你去互弄到跋伫涂骹，乌多歹伫你迄当阵歹去对无？所以你才想要去转店，借钱收你乌多歹，啊，佮有赔偿救护车的损失。对啦，对啦。多摆啊，就是以前失败的。啊，不过代志啊，我已经处理好势啊。我多摆也嘛可以修理。我就是惊你烦恼，所以唔只甲你讲，我多摆借我同事。人无安怎就好，好家在无人受伤。江妈妈哦，即个手术也真成功。啊，你这几个月哦，唔免给我收费。江妈妈有替我申请奖学金。汉生，爸爸，今年代志哦，即摆拢已经处理好势啊。啊，你较早一点仔甲我讲唔着好啊。你应该干阿一件代志骗我。假使讲你还阁有代志骗我，我绝对无原谅你的。知啦，知啦，我袂阁骗你啊。哦，阮后生哦，真好管东管西呢。等下面食食哦，食饱，阁好好读册。我即摆上大的责任哦，就是甲你顾好，对你妈妈照顾交代。咱两个爸仔囝哦，绝对袂当叫你妈妈搁失望啊，知影无？你安顿啊袂食，免你食啦，我先来看册。
头甲面应该是输袂少哈。汉生，你哪会来？你打电话给小飞，问伊倒位啊有交警的时阵，伊就打电话通知信荣姐。对啊，你莫怪我啦，我甲汉生是好妈子呢，这种代志哦，我绝对袂使阮瞒伊的啦。新龙姐佫对我有温情，伊就亲像我的亲姐姐共款，我不得已才会出卖你啦。小弟，无啥物出卖无出卖啦，只是我敢讲哦，我最近的运气较歹，伫厝里烦恼到困拢困袂去，所以也想讲来博一下，看会当解运无。放心啦，代志袂遐严重。敢真正无遮尼严重？去你弄着迄个人，已经早来甲我澄清。而且你不是应该叫，那雄雄要再来交兵啊？我知影你是想讲哦，要来博一赌，博看会用赔本无？倘若有钱，去有迄个受害者对无？姐姐妈妈，我爸，你想清楚再搁讲。头拄伫厝内底，你就甲我讲你袂搁骗我。即摆你说阮骂我，你弄着像别人的代志，搁再来遮博叫。即摆。你若讲白贼，我就当作你无珍惜咱的爸仔囝的感情。到时阵哦，我就真正袂阁插你。是啦，我的缴账啊，就是讲要赢我钱转去，安尼才有寄出来的钱啊，还要赔对方。我后摆的保养啊，敢那二十万会当赔尔。啊！不过，许位弄受伤的人，伊即摆半身不遂，无法度工作。因家厝内经济啊，拢是这个人在担，所以要求我赔偿1800万。1800万呢？我后摆已经卖去啊！我一个月薪水才偌济尔，我安怎总都总袂出这条钱？我真正是有钱憋到底啊！所以才会走来这，想要跟伊拼看卖啊！你讲这是什么歪理啊？这摆代志已经不到无法度收煞，你搁走来跋筊，啊那万一跋输嘞，你跟汉生的处事，你来袂出来啊？其实我伫内底敲第一度的时阵，我就向想着，我之前捌答应过汉生，甲笑因母仔绝对唔通搁行回头路。所以我第一度三千块输了以后，我家己知影。我不应该出现在这个所在，所以我就赶紧出来了。好佳哉，你搁知影爱打洞啊？无愈聊愈亲，啊那无汉生真正互你害死啦！去互你弄受伤的人，已经早来甲我澄清啊！我嘛是必须爱徛伫公平客观的立场，解决这件代志。也毋过你甲汉生的状况，我真了解，我会想办法甲你斗相共。我真会。我拜托，较加油的，莫搞大家失望啊！爸，汉生，失礼啦！爸爸要跟你讲老实话。是安怎所有的代志，你拢要一人担？你到底有把我当作是你后生无？当然嘛有，爸爸一时唔甘哦，你对我安尼受苦，我甲你看到比我性命更加重要呢。那安尼，你也着莫阁骗我，有啥物代志，咱做伙面对。就算讲天崩落，我嘛甲你做伙担。爸爸做对不起你的，想袂到靠你过无偌久一个稳定的生活，今嘛煞来舞这出嘞。我反是来做无路用，做计笑的。爸，你莫阁伤心嘛。即摆讲这，拢已经无意义啊。为今日开始，这条债务就是咱爸囝的代志。就算讲去有逼到无法度生活，你还是阮爸爸，我还是你的后生。是好是歹，咱拢做会过。你千万唔通放我一个人。我嘛绝对袂离开你的。
啊，汉生。